说起最近几年香港电影的发展状况，那就跟菲律宾跳水炸鱼堆一样。先不说入水的姿势帅不帅啊，就光人家这呱的一声就震足了观众的眼球。什么想戏啊，什么3D，什么团啊，似乎在那傻的路上越走越远。就算再正经的犯罪片或者警匪片，也都必须有点那啥镜头。就比如今天王博要给大家介绍的这部电影《凶手还未眠》。小小可是偷偷的把那个片段来回观看了10几遍，鼻血都快流干了，愣是没有找到任何破绽。故事一开始，刚看完歌剧的富贵儿送未婚妻小荣回家，富贵儿拿出一个鸽子蛋大小的钻戒递给小荣说：“拿去，你妈说你现在的太小了，把你手上的那个换了吧。”面对那么大的一个钻戒，小荣却没有想象中那么开心。我妈的话你别放心上，她是啥人你还不知道吗？我现在的这个也挺好的呀，上面还刻了我的名字呢。富贵儿却蛮不在乎的说：“哎，无所谓嘛，带上吧，刚承包了联合国刷墙的业务，咱不差钱。对了，我已经给你的爱狗之家转了30万，你就花着，不够再跟我说。”小荣听后有些感动，那好吧，谢谢你。富贵儿摸着小荣的下巴说，表示感谢光有嘴巴说啊。小荣看了看前面的司机，有点害羞地说：“别闹，有人。”司机当时心里骂娘的心都有了。我去啊，就这么大点地儿，我能去哪儿？我只是个司机啊喂。很快就到了小荣家楼下，富贵说等会儿还有一个人体表面不够清楚想要他，就不送你上楼了。小荣听后也没说什么，就独自进了楼。这时楼下的保安拦住小荣，并递给他一个信封，说是有个男生的今天送给他的。小荣看了看信封上面的名字方木哲，然后就突然慌了神。他拿起电话给方木哲打了过去，可是对方根本没人接，于是他就开着车一个人来到了郊区方木哲的家里。小荣生气地问：“你为什么要把爱狗之家的钥匙给我？你不是答应我要帮我照顾那些狗狗吗？”方木哲听后默默地低下头 Sorry。 小荣听后更难过了，笨蛋大笨蛋，你造吗？我下周就要结婚了，难道你就不想对我说点什么吗？方木哲听后大声地说：“对，我就是笨蛋，大笨蛋才会喜欢你那么久嘞，你都要结婚了，我还能说什么？”小荣听后愣了半天，不知道要说什么，于是转身离开了。可就在这时，方木哲又突然冲了出来，抱住了他。电闪雷鸣，下雨夜，为爱鼓掌。正当时，二人二话不说就抱在一起看了起来。正当我以为剧情就要往打码的方向发展时，找出我的码来，老方却突然推开了小荣。不中，味儿不对。小荣当时都怒了，吧唧一巴掌打在了老方脸上。哼，老娘给了你打野的机会，你他妈的居然想上单，你个死跑给，吃屎吧你！说着就愤怒的离开了。天空的雨越下越大，小荣在开车回去的路上却被一堆东西挡住了去路。按常理来说，下这么大的雨，正常人都会换条路来走，可咱们的女主小荣却傲娇的认为自己有主角光环，坚持下车自己清理路障。就在这时，一个黑衣人突然从后面冲了过来，并用迷药迷晕了小荣。当小荣再次醒来时，发现自己被人扒光了衣服，被绑在了床上。他拼命的挣扎，努力的呼叫，可是根本没人搭理他。而就在这时，屋外的黑衣人却默默打开了录音机，播放起了小荣最爱的音乐。小荣听到后更崩溃了，放开我！我做错了什么？你要这么折磨我？你要是再放这首歌，我就跟你一起唱了哈！我用尽一生一世来将你供养。可能是黑衣人也从来没有听过这么难听的供养，他觉得再这么唱下去自己估计都得缺氧，于是他就连忙打开了房门，割断了绑住小荣的绳子，然后又锁上门赶紧离开了。黑衣人走后，小荣就赤身裸体的在密室里瞎游逛起来，试图找到出去的办法。这时他在地上发现那封方木哲给自己的信，于是他撕开信封拿出里面的钥匙。可就在这时，黑衣人就又进来了，奇怪的是并没有对小荣做些什么，只是把富贵送给他的那个鸽子大的蛋戒戴到了小荣的手上。小荣当时都崩溃了。 What？ 你到底想干什么呀？把我脱光光啥都不干，你觉得好玩吗？可是黑衣人还是啥都没说，给小荣戴上戒指就又转身离开了。这时小荣突然想起一件事，当初富贵向自己求婚之后，司机阿成开车送自己回家时说过这样一句话：小荣啊，你要珍惜自己的幸福啊。小荣当时还觉得奇怪，问他几个意思啊？司机阿成却并没有做出正面回应，现在回想起来觉得十分可疑，对面黑衣人就是司机阿成。于是在随后黑衣人给自己送饭时，小荣试探着叫了一声阿成，
黑衣人天后愣了一下，然后什么都没说，径直离开了。随后不想坐以待毙的小荣拿起地上的钥匙，准备当做武器干翻黑衣人，伺机逃走。结果可想而知，小荣很快就被黑衣人制服了。随后黑衣人又拿出一块带有谜样的毛巾，迷晕了小荣。可是当小荣再次醒来时，发现又回到了自己的车里，就像什么都没有发生过一样。但回想起昨晚的经历，明明又是那么的真实。于是小荣赶忙赶回家，脱光衣服，拿出镜子查看一下自己的下体。也不知道小荣看到了什么，如果没有猜错的话，他应该是被人性侵了。相比小荣的痛苦，这时的富贵儿正左拥右抱，花天酒地，爽的不要不要的。他把小荣原来的钻戒给了其中一个波大胸眼的妹子，说：轩然啊，大哥虽然马上就跟小荣结婚了，但你依旧是我目前最中意的女人。随后富贵儿带着轩然上车准备回家鼓掌，私家成看上去似乎不太高兴。富贵安慰道：怎么嫉妒了？阿成天后没说话，上去就想啃富贵儿，富贵儿却躲开了，说：那晚我已经让你爽过了，做人别太贪心嘛。说完就在阿成脸上吧唧亲了一口。哎呀，我了个娘嘞！这电影的信息量也太大了吧！哦，有钱人可是真会玩啊。第二天，担心自己会怀孕的小荣，先是去了医院开了紧急避孕药，然后又去警察局打算报警，可是最后又停下来蹲在路边嚎啕大哭。如果真的报了警，自己作为富贵的未婚妻一定会登上头版头条，闹得满城风雨，到时候富贵一定会放弃婚约，自己会颜面扫地。所以小荣做了一个跟大多数被侵犯女性相同的决定，隐忍算了，闭口不谈，独自承受。很快就到了婚礼当天，心事重重的小荣表现得很不自然，但好在所有人都没有发现小荣的异样，整个婚礼过程还算比较顺利。只是在快要结束的时候，坐在最后一排的方慕哲气愤地离开了。说起这个方慕哲，王婆在这里不得不再多说两句。他跟小荣的相识大约在几个月之前，那天方慕哲主动找到小荣，希望能把自己的小狗放到他这里照顾一段时间。小荣说：我们爱狗之家是一个收养流浪狗的地方，是不帮别人看狗的，不过如果你非要放在这里也可以，你需要在有空的时候来这里帮我做义工。方慕哲听后也满口答应了。就这样，方慕哲只要有空就会来小荣的爱狗之家帮他照顾流浪狗。两个人在不断的接触中，关系也慢慢的暧昧起来。方慕哲说他是一名数学老师，之前结过婚，只是妻子在生了孩子之后就得了严重的产后抑郁症，没过多久就抱着孩子一起跳楼自杀了。可能是出于对他的同情，再或者是基于对方慕哲的幽默和温柔，正所谓孤男寡女日久生情，两人慢慢的产生了好感。虽然小荣当时已经有了富贵儿这个男朋友，但是他跟富贵儿在一起更多的是为了完成母亲的要求。小荣的妈妈是一个爱慕虚荣的女人，富贵儿最受花心，但在香港是个有名的富豪，只要有钱谁做女婿都行。镜头再回到这里，现在婚礼结束之后，小荣就跟在富贵儿乘车去酒店举办婚宴，可是在路上富贵儿却收到了一个陌生人发来的图片，打开一看，我了个乖乖，这个光不溜秋没穿衣服的妹子不就是刚跟自己结婚的小荣？富贵儿当时都懵了，荣啊，如果我眼睛没毛病的话，这个光不溜秋的小娘们应该就是你吧？小荣见状眼泪就哗哗的流下来了。实不相瞒，前几日我被人家那个啥了。富贵儿说，那你为啥不报警呢？小荣说，报警能怎么办？你会不嫌弃我吗？别人会不嘲笑我吗？富贵儿听后彻底怒了，几个意思啊？所以你就让我做接锅侠喽？婚礼都结束了你才告诉我这个，你以为我娶你是为了什么？我主要就是图你身子干净，现在你说怎么办？小荣低着头，那离婚吧。富贵儿听后都快蹦起来了，你妈，你怎么报纸今天刚登了结婚，明天就跟我登离婚，你拿我当猴啊？于是在之后的宴席上，富贵儿就在亲朋好友的面前逢场作戏，假装恩爱，回到家就对小荣又打又骂，回去隔壁书房睡去，别玷污了我纯洁的房间。然后就独自去找小姐 happy 去了。咦，你不是就这几个玩意儿就不脏了吗？好吧。而就在这时，一个人在家睡觉的小荣做了一个梦，梦见富贵儿正在拿着刀叉准备插自己。这时从梦中惊醒的小荣收到了一条语音短信，打开一听，居然是一首歌。熟悉的音乐，熟悉的配方，小荣一下子就想起那个让他难忘的遭遇。可是家里没有可以依靠的人，小荣只能泪如雨下，独自面对。为了不让自己一直沉溺在阴影里，小荣第二天就去了爱狗之家，想要通过工作的忙碌来忘却自己的伤痛。这时方慕哲来看望他，小荣很开心，那颗伤痕累累的心似乎也找到了可以依靠的地方。于是他对方慕哲说，等着我会尽快跟富贵儿处理好关系。方慕哲没有说话，只是静静的把小荣搂在怀里。为了尽快摆脱这种畸形的关系，小荣
荣就打算回家跟富贵摊牌离婚，可上楼一看，哎妈，富贵正跟那个沙发，不是，富贵正在那个沙发上跟那个轩然亲热呢。即便见到自己来，人家也不避讳。小荣说我要跟你离婚，富贵却连头都不抬的吼道，没看到老子在忙吗？日后再说。小荣见没有办法，就独自回了屋。可就在这时，小荣突然收到了一条短信，信息是那个黑衣人发来的，说小荣只是一个牺牲品，他的目标是富贵。小荣当时骂凉的心都有了，你要报复富贵，你干嘛弄我呀？黑衣人没有搭理他，于是向他提出了合作，说富贵不是什么好人，干着不可见人的勾当，只要小荣能弄到富贵手机上的二维码，就可以扳倒富贵，让富贵坐牢。也不知道小荣到底是怎么想的，可能是觉得弄不了黑衣人，能扳倒富贵这个人渣也不错，于是小荣就爽快地答应了黑衣人的要求。他偷偷来到富贵的房间，趁他睡着拿走富贵的手机。正当他马上就要找到富贵的那个二维码时，富贵却突然出现了，一把抱住小荣就开始抢手机。就在这时，幽灵一般的方木哲突然出现，拿着一块大石头砸晕了富贵。小荣见状就想拿刀去捅死富贵，方木哲连忙抱起小荣说，你别这样，杀人要坐牢的，我来帮你想办法。随后两人把富贵抬到了车上，并来到了方木哲的家里。可就在这时，小荣无意中在抽屉里发现了一把管制刀具和一段带血的绳子。小荣望着这俩玩意儿入了神，咦，这东西看着怎么这么眼熟呢？难不成黑衣人就是方木哲？就在这时，方木哲从后面抱住了小荣说，对不起，我有些事情要对你说。原来方木哲的老婆文文是富贵公司的员工，当年在加班的时候被喝酒的富贵给玷污了。因为富贵在当地人脉很广又有钱，文文最后没有报警，选择了隐忍。但是万万没想到的是，没过多久文文就怀孕了，谁都不知道这个孩子到底是谁的。但是为了减轻文文的痛苦，方木哲坚决让文文生下这个孩子。可是文文始终都迈不过去那道坎，所以在生完孩子之后不久，就抱着孩子一起跳楼自杀了。为了报复富贵替老婆报仇，方木哲就主动接近小荣，他想让方木哲也感受一下自己的挚爱被人玷污的痛苦，想让他身败名裂。小荣听后都裂了，什么路子？他强奸了你老婆，所以你就强奸了我？方木哲却说，我没有碰你，只是弄晕了你，只是想吓唬你。我以为你会报警，至少可以让方木哲颜面尽失，但万万没想到你居然没有选择报警，还跟他顺利结了婚，所以我就把你的照片发给了他，想他感受一下妻子被人玷污的痛苦。但是我没想到他居然一点都不爱你，连我都觉得你很无辜很可怜。更让我没有想到的是，我爱上了你。哎呀妈！听到这句话，老娘的半条命都差点没了。大哥挺会玩啊，弄了一圈转回来，你居然说是因为你爱上了人家妹子，真是春风十里酱不死你！你弄在我肺上甜嘞，气得老娘都想飙河南话骂你。你不是你干啥呢，小柔？你哭啥？你不会是感动的了吧？还不是，你咋还跟他抱一起了呢？方木哲说，搞定富贵之后我们重新开始。于是小荣就帮着方木哲把富贵搬到了一间密室，并绑到了那张床上。讽刺的是，这张密室和这张床就是当初关押小荣的地方。这是仇人相见分外眼红，愤怒的小荣不停地折磨富贵，甚至用刀割掉了富贵的耳朵。而方木哲显然跟他的仇恨更大，结果刀一下子就捅死了富贵，大仇得报，没有什么能够阻挡我对爱情的向往。于是两个人就做起了广播体操。完事了，方木哲递给小荣一杯水说，喝了吧，喝了早点休息。于是小荣二话不说就一口喝下了。镜头一转就到了第二天，轩然妹子一颠一颠的来找富贵，上楼一看都吓傻了。富贵躺在血泊里早已停止了呼吸，而小荣则手上沾满鲜血，躺在沙发上昏死了过去，身边还摆放着一瓶药物。随后警察赶到现场，并把小荣送到了医院，但检查结果是不知道小荣吃了什么药物，估计一辈子都不能清醒过来了啊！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那药应该是方木哲下的。但意外的是，没过多久，方木哲也被警察找上了门。警察说，小子，你是想让我叫你方木哲呢，还是想叫我叫你王大锤呢？原来这个人的真实名字叫王大锤，而他所做的一切只是为了给自己的妹妹报仇。原来故事一开始提到的那个自杀的女人文文不是他的妻子，而是他的妹妹。方木哲则是自己妹妹的丈夫。王大锤三个人的关系非常要好，用他的话来说就是铁打的三角。只不过当年妹妹带着孩子自杀后，妹夫方木哲也选择了跳楼自杀。为了方便的报仇，王大锤便使用妹夫的名字化身方木哲，接近小荣并杀死了富贵，随后又伪造了案发现场，把一切都嫁祸到了小荣身上。只不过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，最终王大锤还是被警方抓获，得到了应有的制裁。好啦，今天电影讲到这儿就彻底结束了。要不是我阅片无数，估计早就被这种剧情给绕晕了。